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来谈谈 Sony Vegas 呢对于音乐本身所提供的一些功能。我们知道呢，音乐跟音效呢，在一个影片里面是非常重要的，它代表的是这个影片所要传达给观众的一种感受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如果恐怖片没有任何声音的时候呢，其实这部恐怖片看起来一点也不恐怖了。所以呢，你今天要做好一部影片作品的话呢，找适合的音乐跟音效就非常的重要了。在 Vegas 里面呢，它有提供基本的音乐的一个处理的能力。首先呢，我们呢在这个专案里面的话呢，有2个音乐的素材。这个音乐的素材呢是一首很活泼的好的音乐。那这个是一个音效 puppet， 好，它是这样的声音。那在这个音乐跟音效呢，我们把它放进来之后呢，好，可以看到它现在在轨道上。那你可以从轨道上去看出这个声音它是左右声道的，因为它有这样的上下2个。然后呢，它的这个音波，好，从音波就可以知道这个音乐它的一个大小声，好，所以是用眼睛来去看声音。好，那在 Vegas 里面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在这个声音的部分来讲，我们声音轨是可以一个声音放进这个轨道的时候呢，它会自动加入3个轨道的音效，好，轨道的音讯的特效，也就是noise gate， 就是去除一些杂讯，好，还有声音的这个品质的，还有声音的压缩的，好，这3个是基本的。所有声音放到轨道上呢， Vegas 自动会帮你加上这3个音讯的特效。然后呢，在声音的部分来讲的话呢，你可以看到轨道上可以设定它的这个分贝，好，大小声，可以去调整它的大小声。然后呢，还有所谓的左右声道。那除此之外呢，当我们在播放的时候，好，我们在播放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在这个音讯的这个汇流排上呢，好，可以看到这个声音，好，左右声音呢正在跳动着。那这里呢，也可以去调整声音的大小声。那目前我们的这个声音的话呢，是48 kHz 跟16 bit 的。那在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有几个功能按钮。第一个功能按钮是整个专案里面对于音讯它的一些基本的设定。我目前的整个主汇流的模式是立体声。那如果你的声音是5.1环绕音的这个声音的时候呢，它呢这个设定呢会更多一点。然后呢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来看看说，它的这边包含就是你的取样的率，还有 bit 的深度，还有就是你今天在录音的时候，你要录制的声音档存在哪一个资料夹里面？那目前这个资料夹剩余的空间有多大？这个储存体有剩余多少的储存空间？好的，那再来的话呢，这边的话呢，当 mix 输出的话，就是目前是双声道，你可以是右声道输出或左声道输出，这左声道输出，可以单一声道或者是双声道去做输出。那定输出的话呢，它会是减弱。好，如果说今天你有按压的时候呢，它声音是会变小声的。好，没有按压的话，声音是变得很大声。OK， 好，因为我现在调的非常大声。
这里的话呢，你可以看到，其实这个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是放大缩小，可以让它更大一点哈。那在 Master 这边的话呢，哈，我的这个这个声音的话呢，左右声道的话是同时放大或同时缩小。那如果你要让它个别去调整的话，你还可以这样子，就是把它解锁。解锁的话呢，你可以从你的耳机可以听到是说，你要右边大声还是左边？左边大声，它就可以去让你去做左右声道的去做调整。这个是锁定起来，它们就是一起动。那解锁之后呢，它就可以个别去调整。OK， 那同样这边可以静音，静音就没有什么声音了。因为主声道静音就没有声音了。那因为我目前只有一个轨，所以我这个地方静音的时候，它也是没有任何声音了。OK， 好，因为只有一轨而已。那如果把音效也放进来，它就同时我的第二轨这个的音效也会在这里面。OK， 那你可以单独我今天我要把主声关起来，然后只听这个音效的这个档案都可以。那在这里的话呢，这边的话是可以来设定说你要不要显示这个channel 的 list， 好，就是这几个channel 的一个清单，好，你把它关起来的时候，那个上面的地方就不见了。那下面的话呢，就是你的每一个开关，像轨道的关起来，它就轨道1跟轨道2的这个声音控制就不见了。OK， 就被关起来了。好，个别的一个开关。那同样的，这个是对于声音专案的这个音讯的一个设定。那再来的话呢，这边还有一些选项，好，是刚才的音讯的一些属性的设定，好，加入音讯的轨道，加入声音的特效，加入汇流排，好，输入汇流排，还有这个关于左右声道、双声道或单声道的一个输出，好，然后再来就是轨道channel 的显示，好，这些等等，好 channel 的宽度，好，是要宽的、窄的或是预设的，好，还有这些 meter 的 layout。OK， 那这边的话呢是加入一个音讯轨道，好，点一下之后呢，你可以看到我们就加入音讯轨道3，就加进来一个，好，那这个是加入声音的特效，好，加入声音的特效。那你在这边加的时候呢，它是针对的是全部的去加这个声音的特效，好，那它声音的特效的话，可以做一些回音 simple delay， 做一些回音，好，或者是把声音呢变快变慢，好，加快，好，或是变慢，好 time stretch， 好，左右声道声音的音量的大小的调整，好，这边有很多的声音的一个效果。然后呢，再来的话呢，这是加入音讯汇流排，好，然后这是加入呢这个输入的汇流排，好，所谓的汇流排就是我可以把多个声音透过一个 bus 来统一去控制它的大小声，或加入它的一些特效。OK， 好的，那我把这个呢，好，再停止一下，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 missing console。OK， 那这里可以去调整它的这个宽度，好，是要窄的或是宽的。OK， 那我们每一个轨道的声音，这个就是相当于这个音量的这条把，好，音量大小的，好，然后这个是左右声道的，好，然后这边就是听静音，好，独奏，好，单只听它，或者是加入一些效果特效，然后 OK， 还有一些这个是录制的 OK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好，我们可以来看一下，就是在这个轨道上的话呢，
你可以加入声音的特效在这里，好，就是事件特效，去加入声音的特效。你可以做一些比如说回音的效果，按加入，它就加进来了。好，然后按确定。好，那这个特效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来看一看，它就是有一些回音的功能。好，我们从前面来听看看哈。那我把第二个音效呢，好，给它静音一下，停播。好，那我们可以听看看。那这边预制里面呢，可以呢去选择你要的效果。好，这效果。这边有一些已经调好的这样的一个效果，你可以直接套用。那这是回音的话呢，就是延迟多久，还要重新再播一次，延迟多久还要重新再播一次，所以可以设定 delay time。然后你要不要多重回音？要不要多重回音？你还可以去设定要有多重回音的效果的这种特效。OK， 好。那调整声音的播放的这样的一个播放的速度的话呢，用 time stretch。好，那这个我们呢再加入一个效果，好，用这个，好，再加入一个效果是所谓的这个时间 time stretch， 好，时间的延展。好，那这特效本身来讲，它是一个 chain， 好，这是一个链子，你可以很多个不同特效累加在一起，好，跟甚至还可以加上音量的这样的一个调整的效果都可以。OK， 那我们把那个 simple delay 呢，好，把它移除。好 ，OK， 好，确定。那这个的话呢，好，我们可以来听听看，就是说，它可以我们可以把声音呢，变快，好，它节奏就变快，好，变得快，或者把它变慢，这就变慢。那它整个范围就是50到500，好，所以呢，越小代表就是越快。越小它节奏就越快，然后越大的话呢，节奏就越慢。那你今天可以是用百分比的方式去做调整，你可以用百分比的方式去调整，好，50%到500，或者用 tempo， 好 tempo 的方式去做调整，好，或者是用时间，好时间，好这个播完的时间，你可以让它缩短，好缩短的话呢，它的节奏就比较快；拉长的话呢，它的节奏就变得很慢。OK， 好 time stretch。那在声音的部分的话，我们知道说你可以加入调节线，好，所以在轨道上按右键选择插入移除调节线，里面包括停播，停播就是不播，好，它可以是这样一条线，你就说，哎，我这一段声音，好，不要播，好，你就是把它设为这样，把它拉下来设为0，好，它就是这一段不播，这样子，所以到游标到这里的时候呢，它就完全都没有声音。OK， 这样子停播。那还有的话呢，就是你还可以设定就是音量的大小声，好，某些地方要大声，好，某些地方呢，哎，我突然就要稍微小声一点，好，我要小声一点，好，这样，上面是大声，下面是小声，你就可以去做这样的一个动态的设定。那另外还有一个呢，就是音场，好，就是左右声道的，好，这是在中间代表是双声道。往上的话呢，哈，就是左声道，好，往下的话就是右声道 ，OK， 好，它都会帮你显示，好，音场，好是最后面的右就是右声道100%右9%，然后这中央就是左右声道同时播放 ，OK， 那声音呢是非常重要的，
大家在影片里面的话呢，记得好要把这个声音加在影片里面。当这个音讯是停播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看到轨道中也会显示停播中，告诉你说，这个音轨是停播的。那在轨道上呢，停播的声音的话呢，它也会呈现暗色的，代表说这段声音是没有播的。OK， 好，那讲到这边。